哎，大家欢迎回到地产实验堂啊！这个我们今天要聊一聊，有一件事情，你这个买卖的过程如果不做的话，你这房子可能都不用买了。哎，这么重要，什么东西哦？好，马上给你揭晓。我是你的地产一哥，我是你的地产大师兄。我们每个礼拜帮大家带一点点干货，让你买卖的时候安心不贵，一步到位啊！那喜欢这样的干货，记得要点赞关注，让你以后不迷路。啊，那讲了那么多废话，在我们中间这位帅哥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好啊，我叫 Wade。喂，一看你的职业就是职业军人或职业杀手，打篮球的对不对？不是，那是做什么？做什么工作？我是做这个房屋检查员啊 ，Home Inspector。然后那个公司的大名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？我们公司叫 OC World Home Inspection。这个听起来好像是游乐园的感觉。有没有中文名字啊？我们中文名叫天意屋检。屋检，好听，不错，我喜欢。好，那既然讲到屋检，我们就要讲一讲 inspection， 对不对？在我们买卖的这个 purchase agreement 里面，有一个 inspection， 大家都误以为就是我们的 physical inspection 啊，其实不是，它有很多这个像你的 NHD report 啊，各种东西都是在 inspection 的过程里面哈。那包括像我们的 insurance 上次聊到了，也是在这个 inspection 中间，但是以后 insurance 会有自己的一个 contingency， 会有大变化，今年的这个年终哈，我们以后会讲，先揭晓一点点哈。那今天既然讲到 physical inspection， 就讲到我们的师傅到我们当中了，跟我们好好聊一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换个画风，我们要聊一聊说，今天如果 agent 来看房子的时候，师傅还没来之前，就不要浪费师傅时间了。我们看到什么东西，我们可能就知道这房子可能不太对劲，要走了这样。对。来跟我们分享一下，喂啊！那我们做房屋检查呢，实际呢我们要检查400多项，很多东西。哎呦，那我在这里呢就是不一一讲啊。那我们最主要是讲一些主要的东西啊。我们的4大项啊，那分屋顶、地基 ，OK， 上下管道，还有是冷暖风气道。这个第一、第二跟第4我有听过，你们管道也包是吧？对，我们是这样的啊。我们上水管道呢，我们会用这个热成像仪来看一下是否有漏水、渗水的这个迹象或现象啊。那如果说下水管道呢，我们是一个 optional 啊，就是一个额外的一个，因为我们那个呢需要用一个摄像头啊伸到这个下水管道啊。我八卦的问一下啊，既然下水管道是 optional， 那它不太重要吧？那下水管道呢，对一个房子来说是至关重要，是非常重要的啊。如果说下水管道它漏水了，或者发生一些这个断裂啊、树根的侵入啊，导致这个漏水啊，那是一个慢性病了，那就相当于咱们这个人的血管，那血管这个血爆了话，那相当于这个人就完了。其实为什么检查这4大项的，其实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这4项都很花钱，对吧？都比较贵，比较辣手的东西。对。那回到我们刚才的话题，就是当一个这个经纪人，不管他是新手或老屁股了啊，进来看到房子，有什么蛛丝马迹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？就看到以后就觉得，苗头不对，可以撇淡了这样啊。那首先呢，我刚才说了这个4大项啊，那咱们先从这个屋顶来说起啊。那屋顶呢，因为很少能涉及到这个，如果是买家呢还是经纪人呢，看了一个房子，几乎不会去爬到屋顶去仔细来看这个房子啊。那我们呢，这个能上的，我们都会亲自去上到屋顶来看。对，我现在看到的基本上都是飞无人机上去了。对啊，那无人机是有练过轻功还是？你们是没有钱买无人机是吗？那我们不然你说我们无人机飞的水平也非常高。那我们反呛了一下，不好意思，大师哦。那有的那我们无人机呢，这个也会做一些全面的检查。那比如说有的房子我们真的是上不去了，那我们也会可以用无人机。对。那如果说我们比如说一个大平层啊，那我们一定会上去看的啊，因为无人机呢，它有优点，同时呢也有这个缺点啊。那什么缺点呢？那比如说啊，那咱们先说优点吧。优点呢，它能这个覆盖到这个屋顶的所有的这个瓦呀，还有这个那个沥青片啊，都能看到。那缺点是什么呢？那有很多这个瓦松动的地方，那用无人机是看不到。有些东西哈，就讲到追根到底，还是要自己肉眼看才能看得更细节，摸一下、感受一下才能。对，而且要拿个放大镜要看一下哈。本来没事给你烧掉，反正就是细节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对屋顶一句话，细节决定成败。对。那屋顶呢？这个我为什么说这个人上去？因为我要看这个，尤其这个屋子的屋顶和屋檐啊。那在这个我们经验当中是最容易这个漏水渗水的。是。那为什么呢？它松动的，它瓦是完整的一个瓦，但是它松了啊。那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它造成一些人员的这个伤害，因为它有些瓦呢，它这个胶已经开胶了啊，它那个有一个钉子啊已经锈掉了，没有了，就固定不住它的这个屋顶这个瓦了啊。所以说这风大了，很容易把这个瓦
刮下去，导致一些人员的伤害。这个还是很重要。这最近什么下雨下的特别多，漏水这个问题啊，非常非常要 care。这个其实也是给经纪人的一个忽略啊，一个呼吁啊。这个事情其实及早做好准备，不会到时候你买房子过了几个月，一到下雨的话，你的这个买家就给你打电话打不停了，对吧？是该修的得修了，抽西部得给。漏水 case 特别多了。是。那还有除了屋顶之外还有什么？啊，还有屋顶呢，还有这个阁楼啊。那阁楼这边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这个结构上的问题啊。那阁楼这个木头啊，就相当于我们人的这个骨头一样啊，非常重要啊。那阁楼呢，我们首先要看这个骨架是否完整，是否有结构性的这个缺陷啊。对。那同时呢，我们还会有看到有没有这个曾经漏过水啊、渗过水啊这些迹象啊。对。那我们第一步是去爬到屋顶啊。那第二步呢，我们需要阁楼，是里外结合，就是慢慢开始往下走了。对，那阁楼以下都是墙体了嘛？对啊，墙体，对。那阁楼呢那边呢有不一样的结构，比如说有这个 OSB 这个抛滑板的，也有这个 plywood 的了啊，还有这个我们看这些结构性的问题有没有这个缺陷啊？对。那还有一些这个隔热棉是否这个是否有全部覆盖到整个 living space 啊 ？OK。因为有的地方有的之前有施工呢，它的施工比较粗心大意啊，它没有把这个隔热棉铺到这个原先的这个位置，导致呢这个不是冬暖夏凉了，是冬夏暖。对，那是这样了啊，反其道而行，对，苦行僧的这种生活。然后有的房子呢还有这个 crawl space 是属于 raising foundation， 对，那个呢是我们要钻下去看什么呢？那个是要看这个地基结构、下水管道、上下水管道啊。那个你这样讲起来，其实我觉得这行真的是很辛苦啊。很多人觉得说我们地产人有时候这样跑天跑地的很辛苦，我觉得这才是真的辛苦。这个真的。现在天气不热，对不对？你像看 summer， 听说可以达到多少？130度啊！我经常在7月份、8月份的时候，在阁楼经常中暑。哎呦，我天哪！这什么？我已经上去2天了，还没下来。没有，这可能要叫救护车。不行。所以这个其实是有相对的这个 career hazard， 对不对 ？couple with this， 比如说爬到屋顶啊，这个。我也听说过有其他 inspector 不小心掉下来，哎呀，人员的伤害。有些那个豪宅又特别高，我每次看他那些 inspector 在那边爬，而且有些还特别喜欢爬，我说别爬了，你能不能就对不对悠着点？还不行，他一定要走一次。我觉得有些这个 inspector 对他们可能就用我们话叫 sense of responsibility 啊，是这个责任感去这个驱使啊。那我们刚刚讲到都是在上面下面我们的一般的 realtor 可能不会去接触到的地方。那如果你看到墙这个东西的话，有没有一些东西是可以判定说这个可能有点问题？比方说 structure。对啊，那比如说这个墙呢，它之前是否有渗水漏水呢？我们看到墙是否有刷到一层这个新鲜的油漆啊，和之前的油漆颜色不一样啊。对。那这个呢有2个现象啊，一个呢是这个之前有渗水或者漏水的迹象，对。另外一部分啊，就是咱们这个加州的一个特色吧，大麻屋。这个绝对是一个这个问题。我们这个前一阵子也碰过好多间了哈，这个东西能不碰，但是给你碰上，你要知道它是什么样的问题。我怀疑这个情况还是会越发生越多的未来哈。对，因为这个容易的钱大家都愿意去赚嘛。那撇到这个不讲的话，就是房子，如果说我之前听说，如果你看到墙上有些裂痕，或者是横向的走的话。对，如果是横向的走的话，超过1/8inch 的话，那需要请这个结构工程师来量一下、测一下啊。包括这个有很多的这个我们说这个大梁啊，这个叫大梁这个病啊。那这个如果是出现一个一定尺度的这个裂纹的话，那需要请结构工程师来计算一下是否这个承重比是否达到这个标准。如果不达到标准，需要这个加一层这个加固的。那我蛮好奇哈，这个门然后也有裂痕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也经常看到了。对，那这个门呢或者窗呢，4个角落呢，经常会有一些小的，我们叫这个 hairline 啊。对。那这个呢是这个和结构性影响不是特别大，这个我们叫这个膨胀系数不一样啊。那比如说这个有道理，那个是金属的这个膨胀系数和这个墙体的膨胀系数不一样。OK， 导致了这个看起来是很恐怖，但是事实上还可以。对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所以经纪人这个。讲话不要乱讲哈，你不要看到裂痕你就马上跟人家说，哎呀，这个是结构问题。其实不是，我们听专家讲讲看嘛。如果你真的自己不确定的话，怎么办？找专家，这个都摆在这里了，对不对？不要去瞎猜，不要去瞎讲，对不对？
我其实刚好想到一个，我加一个很快的。哎，你说，就是他们有说过这个门对不对？开关的时候，如果开关的时候忽然间感觉到它不顺，它反正有点卡住的，那这是能给你一些什么 idea 吗？这个是有几个现象吧？经常有这些门呢卡住，它的就是我们说不 smoothly 啊，对。那这个是有两个，一个是如果是结构性的问题了，对，那这个是结构性的问题啊。另外一个呢，大部分原因都不是结构性的问题，对我们经验，大部分原因是两个，这个门的我们叫这个 hinge 啊，这个地方啊螺丝松了啊，需要紧一紧。OK， 所以其实都是可以解决的。对，应该是老公老婆吵架，那门摔了一下，那个 hinge 出来一下哈。你们家都不要随便讲。对，所以事出必有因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能够去洞察求好，把这些东西给找出来，其实比较重要嘛，对不对？那聊一聊，就是当然这个对我们经纪人就很有帮助了。你进去至少可以把你的客人镇得住，不要你什么都不知道，那是不行的啊。对。那如果看到油漆啊这方面的蛛丝马迹，你就知道怎么办了。那聊一聊，就刚才讲到说我们看不到也不会去想到的东西，比方说你刚刚讲到下水道，对。那下水道如果你要去做追加这个项目的话，一般呢2000多尺房子怎么收费啊？差不多是2000多尺房，我们会有这个200或者250之间不等，根据这个房子的大小。其实还蛮合理的，对，还蛮合理的。对，尤其是老房子老区的话，可能对新房子呢。因为新房子呢，很多下水管道呢，我们这个基本呢问题不是特别大啊，因为下水管道新房子屋子里面是 ABS 的，那这个管道的寿命差不多是40年左右啊。如果老房子的话，大部分都是铸铁的，它已经到达了40年、50年这个年限，需要看一下这个我们是用这个摄像头伸进去看一下是否有这个铁锈。铁锈是小事啊，有没有这个油渍啊？对。然后呢，大事是什么呢？有断裂，甚至有树根的侵入，那这个就是大事了。对，那真的是很麻烦。其实我之前condo 啊，就遇到这个树脂这个侵入的问题。是。幸好不用花钱 HOA 嘛，也是要花 HOA cover。HOA cover 还不错。对，买房子的话要问谁 cover 什么东西，对吧？那真的不能 cover，至少找到专业人士能够把它做一个 repair work。那还有什么东西是我们可能容易被忽略，但是你个人在你的经验里面是比较需要去注意的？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我跟大家说了，就是一个石棉管。那这个石棉管呢是在这个1980年之前嘛，不仅是美国啊，全世界啊，这个是主要的排这个烟的系统都是石棉管啊。是。那所以呢，现在包括咱们这个 San Gabriel 啊，这个 Monterey Park 这边啊。都有这些石棉管啊。OK， 那这些石棉管呢，这个大部分都存在于这个阁楼里面啊。那阁楼里面呢，它呢，大家都会知道，它对人体啊造成一些这个负面的肺不好啊。是。那有的人搬进来买了一个新房子呢，会比较在意，那我们就建议啊去拆除它，换掉了。对，换掉一个金属的排烟管道。OK， 所以这个东西在你们的 inspection report 一般会提一下，是吧？对，我们会提一下。那刚才我们不是说到一件事哈，就是关于那个新房，新房不是都是新吗？对不对？新的东西就不用看了吧？对啊，这个 inspection 真的有那么需要去做没有？对啊，那在我们这个经验当中啊，新房也要分这个建商，那有的建商是，所以你有一些比较不好的建商，这边叫私聊，各位私聊的，我们不想被告，谢谢。这个我们有答案的啦，其实有答案的。那大家如果有这方面的需要的话，我们可以就私下问一问我们的大神哈，看看有什么可以。知道是哪一个，那就问大神。对啊，那知无不答啊，我们是这样的。那就知道了。所以新房子这块东西也不是完全不需要看的。还是有时候我们可能还是要因情而定，我们可能要酌情去考虑要不要做全面或是部分的 inspection， 对吗？对。OK， 好，那今天谢谢魏在我们当中跟我们分享这么多干货，哇，今天真的是干货满满的一集。那希望我们在这个节目前面的观众朋友的话，这些东西对你有帮助，好吧？如果你正在考虑说要买卖啊，各方面这个房子这个时候，你该修的修啊，或者是你买的时候你该注意的得注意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专业人士在我们当中，能够来协助到我们，那就谢谢魏在我们今天中间的分享哈。我是你的地产一哥，我是你的地产大师兄。那谢谢大家的这个观赏。如果你觉得这样的节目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订阅还有关注起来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下期见喽，爱你们。拜拜。